大家好，我是小伟。今天带孩子玩的比较晚了，现在是晚上12点，然后转了一圈儿。据当地的居民说，也是在当地非常有影响力的一家小吃店。现在咱过来尝一尝。老板，14、15年，就是每天都是晚上营业到12点吗？每天晚上2点，营业到2点。一会儿炒面再走啊，一会儿炒面再走。这一份几块钱呢，大姐？7块钱，这是两份是吧？今天下午4点半，4点半营业到凌晨2点。啊。这一份炒面，这么大一份是7块钱，然后这么大一盘豆腐皮和青菜，这是5块钱，这一共是12块钱。其实他这个饭店的口味儿，也就是一般大众口味儿，最重要的就是经济实惠，然后适合一般的老百姓嘛。晚上夜市的，喝个碱酒的，10块8块都能吃饱。他家卖的还有烤肉串，是1块钱一串。店老板说，每天都是这么火爆，基本上从下午4点半出摊到晚上12点，一直都是这么多人。